给你看的螃蟹。哦，现身。哦，哇！哎，很痒。哇，哎，你好厉害哟！哎，你很厉害呢。所以你刚刚丢在这边，它会钻下去吗？不会，它只会一直跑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它要赶快跑回海里。不要欺负它。它要赶快跑回海里。把你带回去。好，把它放回海里。这个没有螯啊。哎，它钻进去了。居然钻在这里。它回家了啦。哎呀，去玩。它回家了。然后又被挖出来。又被挖出来。在那边太危险了。太近了，把它放远一点。